我们今天就是在测试这台花生推顶机，在出厂之前呢，我们会把它的工艺的一个流程，我们会在工厂里面1:1的跟顾客在工厂一样把它给测试完成。那现在呢，就是这个盘子，因为有时候它又是镜面的，它会反光，导致这个下浆不会到这个盘子里面。所以呢，为了解决这个问题呢，我们后面的话让它直接感应金属，这样的话就可以解决这个反光的一个问题。我们测试这样的目的呢，是为了到客户手边，让他使用的时候更加的顺畅。我们在测试如果说发现一些问题啊什么，我们可以提前解决。我们解决好之后，可以把一台完整的设备运行正常，让客户使用更加的放心。